这个传说发生在南洋国的大兰江村，有一个非常厉害的舞者，名叫凯特桑。但是事情是这样的，在一次蓝教 battle 中，他输了比赛，于是他开始堕落，暴饮暴食，变成了这副模样。爱情的力量真是伟大，他遇见了仰慕已久的对象保罗居，于是他奋发向上，绝地重生，想要重新震撼这个宇宙。是 Kite。